老在那吹，也不知道吹个什么玩意儿呢，开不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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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。那游戏不得十个人玩吗？我怎么给你开？排队不得要时间吗？吹什么玩意儿呢？有什么好吹？吹它就能进去了？我真是搞不懂。如果不点个赞，找我给你砍掉。开小刚。くせえし汚ねえし、ブサイクじゃねえか。クソが。药吃了，转移，转移小姐。给我了吧。喜欢听歌是吗？我回家干嘛？回家买个药啊，没问题吗？那我质疑我干什么呢？我不理解。中风，划了你。这怎么回事？这几个弹幕啊，很奇怪呀、啊！我回家买瓶药，问我回家干啥？完了，我跟人对象呢，问我你玩的啥呀？干啥呢？来吧，来吧，破败兵团兄弟！可以杀，三秒以后能杀。哎呦，你让我吃一个呗。哎呀，小凡。小左一还挺喜欢赶快的呢。我遇到了一个最奇怪的灵体，还敢吵？别急，给我了吧，中风。我以为他能关我呢，那这没招啊！我感觉你打不过他怎么办？这怎么还能有个狮子高呢？谁家狮子高？等一把冰拳小勇们。看看怎么个样子。左一还游，你说你个七级的中单，你游啥呀？不好好在中路待着，就游就硬游，啰啰嗦嗦的。哎呀，歪了。我到了，先杀个 EZ，
是这狗打人挺疼啊，确实得整个冰拳啊。伤害差不少啊，哇这黄人挺幼啊，有点打不动。物抗有了，伤害有了，来点魔抗，伤害不太高，一般吧。现在冰拳有减速，减速到我们就好 Q 了。这边五打三，看看啊。哎，全中！我扎一刀，什么？扎点儿！我真他妈能扛！来一块猪肉脯，小龙我不太稀罕，说句实话，我比较稀罕那个双 buff。杀个狮子狗，哎跑，哎跑，看见麻辣跑。那不行就杀个黄子儿吧，我很想杀他去，但是我忍住了。中，往哪跳？中分，超音立体軌道に打つ。这波我们一上去找铁男啊，让铁男关我们，然后一瞬之间我们回来秀他一波。啊！狮子狗，来起！不过他也确实打不死我，我出的是冰拳，护甲很高。我不打你一下子，真是不行了啊！开始跟我跳舞了。你很狂啊你啊，哎呦，快点叮，要不死了还不叮，哎呀，
片别忘了帮姐姐君点个赞哦。